大家好，我是异界房产指南的导览狐狸年5，今天要带大家看的是一间藏在森林边界的魔术系餐馆，叫做领之味。它原本是风狼、树熊、猎狐们常常聚会的秘密据点，现在因为主理兽准备远行修行，整间店要点燃了。里面有陵墓吧台、能量炉灶、无臂兼容收腹台，甚至还附上3种秘传魔素酱汁配方，通通都包含在顶让里。森林气氛温润清新，坐住就能听见树语与风声，是非常疗愈的空间。如果你是兽语师、准生料理师，或只是单纯想开间自然系魔法餐厅，都很适合来接棒这里。月租稳定，押金合理，还有一份稀有魔兽常客清单。有兴趣的话，记得在魔网上留言，我要接棒，我会亲自带你来开现场，等你哦。